我真不推荐大家去现场啊！这么热的天，简直就是遭罪啊！那这不，在这个炎热的夏天呢，又到了1年1度的游戏盛会了。那全称是中国国际数码互动娱乐展览会。那不过它有一个更好记、更简单的简称啊，CG。那这个 CG 呢，今年是第22届，也就是说从03年开始到现在已经办了22年了，可以说是在全球范围数一数二的游戏盛会。那你还知道哪些游戏相关的展会呢？那 CG 经过这么多年的发展啊，变成了全球最大的泛娱乐展会，包含游戏、电竞、动漫、科技、旅游等等。那今年 CG 的开展时间是8月1号到8月4号。那现场会有国内外很多的游戏厂商，比如腾讯、网易、暴雪、拳头、米哈游等等大大小小的游戏厂商参展。一些游戏的展台呢，还有现场试玩、参与活动、给周边等等。那当然也有不少的网红 coser 受邀参展。那现场有很多的玩家呢，因为自己喜欢的游戏参展去参加，也不缺 coser 成自己喜欢的角色的玩家。那因为 CG 的人流量高呢，也算得上是每年的 coser 大会了。那现场也有动漫相关的展区，除了这些，也有跟游戏相关的硬件设备厂商参展，什么键盘、鼠标、手机品牌都会来参展。甚至这几年啊，还有一些国风服饰、AI 机器人、新能源车等等参展。那现在属于是比较泛的展会啊，玩家去参加呢，可以感受一下线下的热闹氛围，现场试玩，领一些周边。那到这儿就介绍完了这个 CG， 那我就得说说为什么不推荐大家去啊？我第一次去现场呢，还是在2013年，因为游戏厂商的邀请呢去参加的。然后呢，2014年也接着去了。那2年啊，从四川去上海，因为条件原因啊，我坐的是1天2夜的绿皮火车，站票，又是暑假，那坐都没地方坐。好在那个时候年轻扛得住，那交通住宿什么的在现在啊不算是主要因素，主要是进展会之前呢，一大早就得去排队，排2个小时起。虽然当时有人不排队的方法，那想着来都来了，不得体验一下。那结果14年我就走了不用排队的通道了，那排队啊要了老命了。那好在当年啊，作为一个年轻小伙子啊，展馆内呢，现场火热的氛围啊，我甚是喜欢。那在里面呢，一逛就好几个小时，然后从展会出来呢，还要走好长一段路，具体多长时间不记得了，反正就是很久。加上毒辣的太阳，里外都热，而且满地都是人，打车都打不到，那感觉人都要晕过去了，简直就是遭罪。不过当年啊，场馆内因为现场火热呢，是大部分人去参加的主要原因。那不热去就没劲了，是不是？那我没记错的话呢，在15年 CG 参展的规定呢，就修改成了各个展台的 coser 呢不允许太热了。那但是我绝对不是因为这个原因后面才不去的啊，主要是后面几年手游的崛起，端游的没落，没有被邀请的机会，加上后面我失恋在家宅了几年变成了社恐，其次就是太远，加上我讨厌排队，而且每年夏天的气温呢不断上升，就更不想去了。好在这些年呢直播的兴起啊，这几年啊，我在家里打开抖音，搜索夏日环游记，就可以跟着直播到达 CG 现场，吹着空调就可以边看边玩，还能赢好礼，还能投屏或者是上抖音精选 APP 看更多宝藏游戏视频。你说可以让别人在现场帮我早起排队奔跑人挤人，我除了拿不到周边，我还去遭罪干嘛？如果是天气一直热的情况下，我依旧不推荐大家去。不过今年的展会前有台风助力降温，那在开展期间应该就没那么热了。没去过或者是离得近的，还是可以去参加和感受一下这种游戏盛会的现场。那不过提前买好票，订好酒店，再去订行程，免得出现买不到票的情况。更多游戏内容